中间割一刀，两边一边削一刀，削成这种槽，选择合适的位置割一下，然后一边一刀削一半就可以了。一半一半的位置中间修一下，底下狠削一下，就削成这样就可以，削的两个槽正好吻合就行了。现在还是差一点看到吧，我们再削一下这个，削一下这个砧木，咱们再削一下这个砧木，好，再对一下，这样就可以啊，这样就可以了，两面对好。这种小的呀，小的我们直接用嫁接模绑就可以，直接上嫁接模，不熟练也可以先用绳子绑。这个封好了，咱们再用这个铝箔纸封一下，封一下，它这个不透光，不透光有利于这个愈合，有利于愈合。好了，现在可以了呀。